天是来专门吃纽约餐的，我们找到一间非常有名，维基百科还有哦。You said let's jump on the bus and take a ride downtown. 涨价，涨价。原本那个油饭的是6块，那如果你是卷饼的是4块，现在已经涨到6块钱了。它叫做就是这间的花盖。Chicken. You want a plate or you want a wrap sandwich? One sandwich and one plate, yeah? Yes. That's it. Cool, yeah. 6. 我点了两个都是鸡肉的，一个是就是油饭，一个是卷饼。怕小朋友不太喜欢吃羊肉，然后他那个有写一个牛肉，可是写一个 GYR， 我不知道那什么意思，我怕来了跟我们想象的不一样，所以就没点。听说他的那个酱，就是他有分辣的跟不辣的，你可以他会问你要不要辣，你也可以自己在旁边加，他有调味的。Should I turn on the TV or the radio? Well, I don't know about that. There's a... Where are you from? Taiwan. Taiwan. What's up? Hello, guys. Have a great day. Okay, thank you. 听说它分量非常非常大，所以我不敢点太多，所以我先点了2份。因为我们是在网络上搜寻纽约餐车这几个关键字，第一个就跑出这个 The Hala Guy， 我不知道怎么念呐、啊，应该是 The Hala Guy， H A L A L G U Y， 在这边。这边还有很多其他的餐车，等我们吃完这个，等一下再去吃其他的。现在有一点那种新加坡拉帕萨的概念，就是在这种高楼大厦下面吃着这种平价小吃。先来看一下它这个像 pasta 的东西，你看这么大片啊！哇，这卖多少钱啊？8块。8块，在美国上卖8块，超便宜的。对，其实像我们两个人吃也绝对是够。哎，这个肉好多，非常多。哎，这块是什么啊？可是它下面，我猜应该是肉丸之类，我等一下来吃吃看。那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它的酱，它有分白酱跟红酱。白酱是不辣的，红酱是会辣的。哎，这是餐车也可以做到的这种包装的概念。而且重点是，它有自己的维基百科。哎，真太夸张了，真太扯了。而且我一直觉得很多人在看我吃饭，为什么？你有看旁边有多少鸽子？啊，好多鸽子哈、很大，就觉得等一下我不分你，好像对不起你的感觉。好，现在吃一下它的菜跟酱配起来是不是很正常？我觉得这很棒哎、欸，因为你来美国都会很担心，就是不知道哪里有卖菜，然后就解决所有问题。沙就沙，很脆，吃一口它的肉，蛮特别的。吃一口，蛮好吃的。肉都不是鸡腿肉，都鸡胸肉，可是它就是顺顺都把它撕开了，所以它吃起来的时候不会觉得很干。我要吃一口这样配饭，我觉得酱可以再加多一点。饭好吃哎、欸！饭好吃吗？真的吗？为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它的饭就是那种清蒸的，就是有一种香料的那种味道。欸，真的很划算哎，大家一定要来吃。这个饭我很推，吃一口这个饭，好吃，这饭好吃。哦，好吃，看起来是硬的，吃起来一点都不硬哎。哦，好好吃哦。好，我来现在要来吃这个像肉丸的东西，可是它插下去里面是绿色，我包。海苔吧，好吃吗？有一个咖喱味，可是吃不出来是什么，就感觉很像是面粉那类的东西。吃吃看这个卷饼。卷饼是软的，不是脆的，稍微有点凉，够热。我觉得最推的是这个饭。哎、欸，这样子其实这个200多块，我觉得超级便宜。而且两对，而且两个人吃绝对饱，会饱哦。一个人吃有点太多，你觉得好吃吗？这个饭不错。另外一个是它的卷饼，它的卷饼是6块钱，可是讲真的，如果差2块，我还是真心的推荐大家点刚它那个一整碗的8块的。这个感觉淀粉比较多，肉比较少一点，菜也比较少一点，可是它其实吃起来那个味道跟刚刚那个一模一样，包装的方式是不同的，而且它这其实也还是很大一点。我吃一口给大家看哦。卷饼比较厚。可是肉跟菜是吃起来一模一样的哦，真的太夸张了，现在生意超好的。 Let's call some friends over for a game of poker or so
肉串，然后还有蝴蝶饼。我不是要买蝴蝶饼给你儿子吃？对啊。先买这个吃看看吧。How much? This is five. This is three. Three. OK. 这个是3块钱。要100块。这个是三。好大。No, thank you. 好，亲爱的，你吃的这个是3块钱的蝴蝶饼。这是蝴蝶饼，我觉得来纽约一定要体验一下餐车的话，你一定就是要吃其中一样，就是这个蝴蝶饼。吃一下。好，我吃看。哎、欸，这个看起来很脆、欸。一点都不脆，它不是脆的。是脆的、哦。不是，它就硬硬的、干干的，很像。是那种防灾食品。你说的是那个战备口粮啦，战备口粮啦。它上面有撒盐巴，所以吃起来咸咸的。而且它盐巴是大颗的，所以有的时候你吃到有一口，我就哦，这样很咸。可是它其实就是有一个香味，吃起来干干的、硬硬的。我觉得吃了牙齿很酸，可以大家点一个就好了。然后你吃，它有个超会大的味道。对，然后这个是鸡肉串，鸡肉串不便宜哦，鸡肉串5块钱。你看，可是它蛮大的啦，可是肉红红的。我觉得这个我感觉不是我的菜。你喝，你吃一口看看，搞不好很好吃啊。它有一个孜然的味道，然后它很像那种你买冷冻食品会腌好的那种红红的那种肉排、真的、哦、那个味道，就是那个味道，我不喜欢。你自己试试看。不够热。这个菜应该有某几家比较好吃啊，我们买到这家刚好比较没有那么好吃，东西也不够热，要热一点才好吃。I don't know about that. Or should I turn on the TV or the radio? Well, I don't know about that. There's a whole list full of all the things we can do. 其实那个蝴蝶饼的口感蛮特别的，它的。很扎实，然后上面一颗白色白色，居然是大盐巴哎，这个真的很扎实，可以吃饱。对，我记得我去韩国也有吃过蝴蝶饼，跟这个完全不一样。对，你觉得我们今天吃到最好吃的是什么？我觉得我们今天吃到最好吃的是早上星巴克咖啡。就是我吧，就是我吧，我应该是最好吃的。哦，不不，我要跳过。我觉得刚那个清蒸的饭很肉，就饭的饭。清蒸饭蛮好吃的，可是那个蝴蝶饼跟你想不一样。对，有点味是甜的，就是咸的。然后还有那个肉串都不是很满意，蛮推荐大家来吃有上维基百科的烤肉饭 ，The Hala Guys， 真的蛮好吃的。今天纽约餐车的分享就到这边啦、啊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赞。我每个礼拜一到礼拜五下午5点准时发布影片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